各位油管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八度科技。今天让我们简要的认识一下扦插这个软件。扦插是 iOS 上面一款功能非常强大的代理工具，支持分流策略，还可以导入一些脚本，获取一些 VIP、京东签到啊、京东历史比价等等一些功能。获取扦插，大家可以到淘宝上面获取，花几块钱，当然也可以在网上搜索共享账号。简单粗暴的方法就是自己注册美琪 ID， 然后购买礼品卡。我们打开扦插，右上角是一个开关的按钮，我们点击一下，打开这个开关按钮，它这个扦插就会在运行。然后我们再点击一下，这边就是已经停止。中间下面一排是一些工具栏吧，然后我们往右边滑一下，它会变成单排的，再滑一下，原来的状态。有些节点，然后有一些什么测速啊、分流规则、重写、网络活动、DNS 那这等等。中间是一个添加的按钮，在这里基本上都是我们添加一些节点。右下角是蓝色的这个图标，当我们连续按住这个蓝色的扦插图标之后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会出现一个黄色的图标跟一个白色的图标。黄色的图标就是所有的数据走直连，白色的是规则，国内的网络走国内，国外的网络走代理。单击扦插蓝色的图标，这边会出现节点分流、重写、证书，然后工具分析、远程配置之类的一些文件。简单的讲一下，这个节点这里可以立即添加节点，添加单个的节点，也可以添加这个订阅，也可以添加 URL， 还有扫码。分流你需要提前准备一些配置文件，可以添加，还有引用网页，还有重写功能，其他一些功能抓包啊、配置啊之类的。我们翻到底下，有一个其他设置，这边模式，这边刚刚已经讲了，这个蓝色的是全部代理，然后这个黄色的是那个直连，刚刚白色的是规则分流。资源这里大家可以打开 iQOO， 如果我们打开 iQOO 之后，可以配置本地的默认途径，建议打开。因为我这边是没登录，大家登录之后打开一下即可。这边自动更新，大家根据需求看一下要不要自动更新，一般是设置48小时后自动更新。通知这一栏面就是扦插在这个上面的通知栏，这个关闭也可以，无所谓。打开 VPN 这一栏，它默认为是这样子的，我们这个始终开启，这个尽量是打开。这个更新就不用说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底部下面有一个，我这是红色图标，因为我这个扦插是共享的，所以说这个好多功能也不能实现，但是导入订阅链接、科学上网是没有问题的。一般是蓝色的，就是可以正常使用。现在为大家演示一下导入订阅链接。找到订阅链接，跑去了。这里面，我们以微兔刃的订阅链接为例，复制这个网址，打开扦插，点击这个蓝色的扦插图标，然后我们是导入订阅，我们选择订阅这个网址。标签随便填写。这个更新，这边设置48小时更新，大家可以设置多少天更新，自己可以在这里设置，7天、30天都可以。我们现在是使用网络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我们粘贴一下这个网址，然后点击右上角的保存。大家发现这边提示错误，为什么了？因为我这个网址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个网址是 GitHub 上的网址，我们需要翻墙之后才能导入这个订阅的网址。我打开扦插，打开小火箭，先打开这个代理，
这边上面有个 VPN 的符号，然后我们返回到扦插。这个时候我们再点击保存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显示成功了。我们现在关闭小火箭的代理，回到扦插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已经导入到71个节点。这边我想选这个节点是科学上网，然后我们点击一下，打开上面的开关。这边已经在运行之中。这个时候我们打开油管，看能不能科学上网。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是可以打开油管的。如果打不开油管，大家检测一下你这个节点是否有效。好的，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面。谢谢大家。